哎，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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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刚测试，开，把我帽子弄坏了，可恶！亏呀，亏亏呀，亏，亏，点四嘛，点三，三，还是点三，好，还没升上去。咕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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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帽子。软软软软软软。好吵哦！天哪，你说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嘛！夜妹啦，我说夜妹啦，夜妹啦。那今天少酱油吗？嗯，他休息，他要爆炸了，爆炸酱油。嗯，辛苦的甘苦人，真的甘苦了。对耶，真是太爆炸了。没去问候他，辛苦你。他应该在睡觉。Q Q， 哦对哦。问候他，你还好吗？狂敲。Oh, 哎呦，你醒醒，你还好吗？是吧？不准睡觉，听我说完。真会爆炸吧？把敲起来会爆，应该会爆。没有，想问你好不好？还好吗？Oh my god！ 一二三四五六，今天都到了。嗯，来了来了，上课喽！上课都开了吗？都开了吗？都开了吗？今天好像大家没什么精神吗？精神了，我的灵智哦，我们力气要再强一点，大家再来一次，上课喽！耶！这样还是不行哦，我们再大声一点哦，大家再来一次，上课喽！哦，你们大声一点哦！好了，今天青春生存没有什么特别的活动，大家一样自由活动。好，好，啊，小雨，你要脱裤子是不是？对，你穿上一个脱不下来的裤子，我帮你设定指令，哎，不是帮你那个。啊，有人要帮忙他脱裤子，我要看哦，检举，我要看检举。好，等一下啊，不要动啊，不要动啊，站好。哎，蹲蹲两下，蹲两下，蹲。哦，我裤子掉地上了，那你脱的啊？你手上拿的裤裤？没有，这是指令。哎，你目前脱他衣服，当时觉得害怕极了，然后现在脱裤子了，哇，这个是指令。所以以后你的箱子里面会有他的衣服加裤子这样。哦，哎，我觉得可以问一下你那边观众，到底现在还有几个人知道你的箱子里曾经藏过小衣服这件事情？真的超级久，这真的好久以前，对啊，那个知道真的就是老观众了，是老观众，真的。哎，上次大家都没有回复，是不是？感谢杰的超级回复什么？那个抽奖的哦，等一下，有吧？没有吗？还是我太难过了？上面我看全部大家的头都还在，那应该就是我太难过，我就不收了。这样，等一下，我要重新设定啊。好。重新设定。哦，可是我现在身上也没钻石，我要先下去。现在还没，我要先接任务。三土钻啊，对，先接任务。任务迷路了，看不到。会迷路了，你知道？先抢号码，先抢号码。在哪里？约没开麦哦。任务在哪里？杰克，你不是不要我说话？我没有觉得你很吵啊！我按错了，买错了，我还没买彩票。对啦，买，我还没有付钱。你还没付钱就买？没有，我还没有那个啊，我只是不小心任务点到说完成购买，但是我还没。哦，有人赊账啊，老板。我还没下注。检举。下注游泳是不是还没有？有了，好，有了，有了，大家都还在跳，完了，解任务，跳是飞的超快的，跳是飞吗？你就在水里跳是飞，水里有烟火，水里跳是飞超快，哦，我哦回缩，哦回缩，太小，哦我踹踹死，哦酷了吗？哦有人说我的箱子里面还有团团的内裤，
没有，那是他们自己乱想的，是假的。怎么有这件事情？我自己都没有这件事情啊，好可怕哦！哎，害怕，真的有好快，哎呦，我有啊，好快好快，两个快到会撞墙就差不多。我还有人说，哎，真的有哎，没有啦，难怪我少一件这样。有啦，哦，在哦，你说在那种大大的水池，然后烟火游泳啊？对啊，对啊，你知道我刚刚在哪里游吗？啊，我家游，我不是我在小雨的那个管道里面游，那个太短了，那太短了，烟火什么烟火？我跟你讲，那个是过时的 Meta。你在那个啊，我们开船的那个就可以了。有了，我游完了，我游完了。对啊，我就是在那边游啊，超快的。我刚想说那个管道怎么游，用烟火游。欸，可是你知道你讲到那个就是阿哈进的衣服，突然想到一件事情。昨天你是不是你是先丢衣服还是后丢衣服啊？好，什么什么什么洗衣机吗？因为你知道吗？我昨天要晒衣服的时候，我觉得奇怪啊，这件怎么不是我的？啊！混在一起了。我忘记我是我记得我好像很早洗，但是又就不知道是多早，我不知道是你先还是我先，就是你知道我应该是下午大概。白痴，你知道我晚上的时候就是那个开台，开台玩嘛，我就直接丢下来，然后奇怪怎么衣服有点满，然后呢，结果呢我就不管，我就继续倒洗衣机，然后就这样给它按下去洗了。所以你那衣服呢，过两次，很干净，你洗两次，然后才想到，我早上又再洗了一次，洗了三次，三次，哇，回锅衣耶，回锅衣，太干净了吧？哎，你做三个洗衣机耶，难怪我想说那裤子怎么有点香香的，洗太多次了吧？洗太多次了，极度干净，真的极度哦，这样。是村民，可恶！哎、欸，有一只骷髅马哎、欸，他在，他上个礼拜就在啦。是哦，嗯，是吧？哦，打雷了！干嘛？你们下面什么、啊？你没有遇过骷髅马吗？骷髅陷阱马，你没遇过、哦？没遇过。看来他没有遇过骷髅马，他没有遇过，没遇过。这个啊，我在砍蝙蝠，我在砍蝙蝠。好，村民要带回去是？怎么办？可是。好好，我想办法，我想办法。哎、欸，不要脸，啊、咬我！我看不到啦。不要脸，他没那么可怕。他打你不会痛啦、啊。你不要紧张，你什么装？留骷髅马好不好？留骷髅马，它是钱。你哇，哎呀，繁星是说什么装对不对？什么装？你刚刚跟洋洋说你是什么装？不要怕，对啊，你是什么装？你知道、啊、你知道跟他 DC 糊在一起，我就想说你是什么光？光光就是这个光，就是那个光光光光，什么光？什么光是什么光？光啦！你们吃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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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吃瓜！哦，谁想吃？谁想吃？团。没有，是他是那个雨月啊，雨月刚刚讲得很开心，甩锅甩锅，很开心啊，要啊，运啊，这运不上去啊，要等白天，要等晚上、啊，哦对，哇，可以用火山慢慢把它推上去，你可以穿个裤子吗？你这样很 sexy。不是啊，现在不能穿，我要吸一点经验值让他修补一下。哦，哎来了陈啊。啊、就要等附好保护层再把它穿上去啊！难怪那时候我在想说我那时候早上去看的时候应该是臭掉吧，我拿起来闻说嗯，不是应该那个洗衣机转一转转一转，衣服有些会那被拉扯很紧吗？对啊，我说好松哦，哎、欸，好松哦，好松哦，哦好松、哦欸，可是其实我洗完之后，其实也放一段时间，其实应该也是臭掉的。那觉得你身上很香吧？我没什么味道，很香。对，安心、啊、安心的味道。哦、没有，因为我洗完的时候大概半夜十二点的时候，所以十二点放到早上其实也很久了。嗯，超级。那早上是几点呢、啊？我女巫啊，可能早上几点？八点、啊。对啊，很久哎、欸，那也是蛮久的。可是我闻没有臭掉，可是我还是再洗一次。我觉得再洗一次是对的啦。不然晾完之后就会有那个湿湿闷闷的味道出现。对啊。真的，刚刚那边是剩几只骷髅马？三只？两只？一只？哦，洋洋，两马，两，我有问你啊，两只马，你是见证人呢、欸？嗯，看你砍了几只、啊，应该没有了，剩几只？嗯，哇，剩两只，我只砍掉一只而已。
好烦啊！怎么了？哇，这个嘴巴破皮很烦。你是不是又需要贴那个药了？不是，是嘴唇啊，嘴唇。哦，嘴唇。哦，你叫阿基帮你呼呼吧。他呼什么？怎么呼？怎么给你呼呼？我觉得通通通飞走了、啊。对啊，只是有亲一下会比较好吗？我刚想到一个不太妙的，不要，你又想到什么不太妙？我觉得不要，我觉得不要，我觉得怕怕，不要不要不要，他好开心哦，不要。哎、欸，杰克放飞自我、欸，哎，没有，那你放飞自我？他早就开关打开了，不是吗？真的没有啊，真的哪时候？你误会我。Hello， 大家好。你都懵懵懂懂了十五岁吗？对，我是杰克。哎呦、啊，每个人都有开始嘛，对不对？不啊，我觉得在场开始跟现在基本没什么差，应该就是有哈基了。哎、欸，其他人都差不多，都、啊、你说以前到现在、哦，以前到现在的反应大概有啦，大概变得更会开车一点这样子。我哪有？我现在都很纯洁的，没带坏我的，没有。哦，然后你的车都是自然开的这样子。不知不觉就开了，这样子不知不觉就开了，你也不知道为什么开的啊。佛系等车有没有？对呀、啊，我可以拿回来我的，我刚一次把九个拿去鉴定宝珠放上去，九个都吃掉了。哇，哦、没有房贷，你拿，拿吧。哦，还有，你看杰克多放飞啊。真的放飞自我，真的放飞，开心！我现在有一个模组的症候群，你知道吗？模组的放飞自我，想跑啊，还想跑啊，早就开掉了。你知道我刚刚看到叶妹，我想按 I 去放技能的、啊。哦，你的技能怎么还是 I 啊？很远呢、欸。你没改哦？你们改在什么键？你改个侧键吧。啊、我改在一二三呢。一二三，可一二三不是那个？他改用滚轮吧。对，我本来就是滚轮派的、啊，所以我没差。哦，哎、欸，好像有道理耶，我也都没在用一二三的。对啊，没改我只有用一二，顶多到三了，后面就不会再用到了。对，因为我只有三招技能。对啊，哎，你也太远了吧？哎，很远呢，要放很难按。哎、欸，我其实现在都是用 I。哎、欸，主考很多窟窿啦。嗯，可是我不要窟窿，我窟窿刷满了。窟窿还没有，我还没有，我要个巨。我刚刚跑去真怪塔那边刷最快。啊！故宫，这个拿错了。既然你们都在，我去买个命名牌。嗯，好啊。所以你刚刚在那边是为因为大家有人不在，对，會小我会怕啊。哦，算距离没有，因为现在铁矿会越少。也、哦、对耶，好像也好，因为大家没在挖原矿，可以换成钻。你在啥吗，团团？啊，可以换成原矿、嗯，原矿，原矿，过来，神秘哦！刚刚怎么了？我刚刚这件裤子想说，嗯，属性还不错，然后就想要拿真能石去洗嘛。结果我刚刚不是说不想把全部弄掉？嗯、对啊。然后我想说，我拿回来，发现我拿错，拿到洗能石，我又放了一次，洗下去，嗯，它属性一模一样，顺序变了，但是一模一样，一模一样。哦，好迷哦。好迷哦，好像有点厉害哦。等一下，我的裤子穿上去了。你又需要有人帮你脱下来了吗？可是我可能要等他耐久满，不然他等下就要爆掉了。哦。我来喂蜜蜂，顺手把手上。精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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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先等繁星回来吧。哦。快了！不要再打我了，嗨。哦，吓死我也！我还以为我的记录档又要爆炸了。更新版 OBS 吗？还是对，我是最新版的、啊。最新版它自己断，不会。我跟你说，我刚刚看到它只剩48 MB， 我吓死了。哦 ，MB， 为什么有人用？哎、欸，那个是追谁？哎，杰克，不要打了，杰克，带上去吗？对。来，啊！可是他这样外面，外面晚上，外面晚上啊，怎么了？没有，带僵尸出名，冲刺死！哦，
嗯，带去哪？带去哪？交易所啊，附近还要扩大便利商店的。没有啦，是铁巨人、啊。原来是我。铁巨人，制裁你，制裁你，谁？制裁你一些，制裁你。我要苦力怕，没有苦力怕、啊。那么多、啊，我等下带你去啊。苦力怕，我有。你有苦力怕。啊，慢慢等，慢慢等。慢慢等，慢慢等。我会慢慢等，慢慢等。哎呦，不愧是有偷过内裤的。谁？衣服而已啦。哦，是衣服啊，可是裤子也啊，裤子也有啦。刚刚、啊、你擦帽子跟鞋子哎、欸。好，马西好。真的耶。哦，他自己有。你要不要凑一套？要不要凑一套？对啊。你好，凑。闹钟效果。你在凑？你在干什么，杰克？我不知道一个洞。快啦，我受不了了啦！我被卡在那里哦、喔，我哪在那边一个洞没有？哎、欸，杰克，来，是，哦，你们打精怪，好了，你们可以去打我，你移吧，我移什么？没有啊，要先把它变吧，先把它变呢、啊，精怪不在这，精怪不在这。我想说你不是打精怪、啊，没有，你干嘛听到声音就开始乱传？你这样不行哦、啊。他们在移东西吧？我看你传很多人哦、喔没有啦，每一个都传看看、啊。好、喔，没有啦，想去哪呀？哎呦喂呀！那我去移骷髅吧。好的。哎呀，好的哦。好痛，没在动呢、啊。哦。他盾有办法挡吗？有盾可以挡，盾可以挡，可以啊。他在动啊！哎，之前好像不行，是不是啊？可以啊，都可以啊。之前可以吗？什么东西可不可以？你说跳？可以啊，可以吧？可以啊，做 TNT 不行啊。TNT 不行，就 TNT 不行。我决定今天我们又来继续让杰克练习带话题好了。好，因为上一次我大概刚刚观众有说，所以杰克上带几个话题，我稍微想了一下，嗯，有啦，有一个，就一个，对，记忆只有一个，对，所以今天继续让你练习。我只记得你每次说啊，又没话题了，然后说过没多久就叫说，哎、欸，我觉得怎样讲呢？已经要有休息，完蛋了，你完蛋了，没有人可以准备了。我要故意在旁边等你讲，好坏啊，坏啊，这不会接话题哦，这是训练班哎、欸，对啊，训练班来靠你了。有没有比较会接话题的？完了。好了，我先帮你讲个话题啦、喔。好、oh. ，我再讲一下我今天做到的梦。可以。我今天做到的梦呢，就是我们一群人，就是我跟团团，因为他们出去玩，然后出去玩的时候呢，不知道什么团团被包被什么东西扎到，被毒针扎到的东西，然后我们在想，完了，他中毒了，然后就往他那边看，结果发现他、欸、他没有中毒反应，不过他的眼球越来越小了，越来越小。什么东西？他是那个脱妆的熊猫，是不是？一点这样子，然后他就说他看不到，我想办法救他，然后场景就来到那个轻松生存，然后就那边我们在找说怎么办，有没有可以代替他眼珠的东西，我们到处找，然后就有人去打了两颗中继珍珠，说你试试看这个，我就把两个珍珠直接塞在眼睛上面，这样子，然后变得很奇怪，我说不对，换另一个，然后又拿那个中介之眼，然后射弄下去，嗯，也不对，我那边可以拿海洋的那个啊，那海洋之心是，就是也是很像眼睛的样子，海灵核心吗？海灵核心，后面还在详细忘记了，没有马上写下来。然后你就醒来了。你确定不是你吸毒吗？怎么看到现在眼睛越来越小啊？哦，然后你在讲这一段故事的过程，我突然想到我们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忘记做。睡觉吗？除了睡觉。除了睡觉以外呢，就是今天有个人请假放蜘蛛网啦。啊，对耶。可是十颗赚的好机会。太久没放蜘蛛网了。对，因为大家很最近都全勤啊。最近都没有请假、一个
耶、yeah, ！他家了，哦，我在他家了，可以飞我了，可以飞我了。哦，好好好，哎呦，有有有有有，哎哎，要放哪里嘞？放哪里嘞？哇，我想要免费再放一个，为什么？反正放不用钱呐、啊，都放不用钱。哎、欸，怎么出去的？快点，谁把那个栅栏上了？他走上来没用。你说这边吗？没有，他直接走这里啊。有没有？然后这边挖开。看，洋洋不行，你要走正门。你这个直接要传的。怎么可以走正门？他们飞进去嘛，对不对？跑酷，跑酷跳栅栏啊，对不对？训练一下，训练跑酷。哎、欸，我把那个蜘蛛网放在狗狗里面，它要挖的时候就会打到狗。太帅了，差点把小虎杀了。你要走正门，我走正门，我放在猫尾巴上。啊！我要去睡一下。太吵了，这个啊，睡一下。要睡吗？对，等我一下。等一下，我离我家有点远。哎呀，怪物在游荡。不会是我的僵尸村民在隔壁吧？不是啊，是那刚好叶妹飞起来，叶妹吧？睡觉，睡啊，睡觉。一个位置，下。还好我离什么？你在传我？等一下，允月你喂牛是不是？我看到了、哦，没有。我想说奇怪，牛群怎么有个 ID？ 看了一下，哎、欸，消失了。然后看到允月传送哈基。再来，真相大白。你是从下水道跑走了？我看到了，紧急会议。看下水道被看到了。对，要去喂牛，我要直接跟你讲。满了啦，满了，满了，现在牛还要等，吃太饱、哦。那我要喂别的，还有别的吗？前面有别的吗？看一下。哎，不对，我走错路了，白痴，我走到小雨家干嘛？养蜜蜂啊。啊、哦，对好，好的下来。可是可能要等一下啊！啊，我要下来啊！不要，因为我不确定剩下几只可以喂，因为我也喂一些。我在玩门，我在玩电可以繁殖哦。可以啊，拿花给他们吃就好。所以你才叫做封箱，然后让他们住里面就可以挖走。对啊，塞，硬塞花给他吃。我靠，你怎么办到的？你说刚刚挤进去吗？对啊，我刚好是空门键按两下，然后挤进去，然后杰克直接匍匐前进，哎，超屌哎、欸！这样子，再一次，哎、欸，对，挤不进去了，哎呦，他挤下来了，有人照讲的啊，他刚刚哈基说的那个梦境啊，你知道我最近有梦到有一个，我觉得很短，但是我觉得超奇妙的，就是，哦、就是我就好像那个时候我就是我，哎、欸，我那个做梦的时候好像是睡在沙发上，因为我最近吃完饭之后坐着一下都会不小心睡着，会胖哦，对，然后没有，我跟你讲，其实那个不是重点，好，重点的就是说呢，啊，我就是这样子睡着了之后啊，就遇到我，好、哦、那个时候也在梦中，好像也是躺在沙发上，然后躺着，然后突然间呢，就不知道为什么呢，就有一个很大的声音，就是这个吗？快起来，快起床这样，然后呢，我就想，是谁在那边快起床？然后呢，我就也是没有意会他，然后呢，之后呢，他发现我没有理他之后呢，又跑过来就说快起床，然后我就开始咬我的脸。然后我一看，是一个我不知道看不认识的女生，然后之后就醒了。然后我哦，女生，算命，不是没有，重点是这样摇一摇，然后我就真的是醒来，而且那个时候情绪是有点就是被吓到的那种感觉，这样好恐怖哦，好恐怖哦，我觉得超奇妙的。哎、欸，每周一死嘛，对不对？你今天已经达成了，可以了。我想说，我把他打走了，他应该会缓一点才会爆炸，结果他马上就爆了。我去放钻石了。你还记得那女生长什么样子吗？不记得啊，但就是很神奇，你知道吗？哎呦！但是那个家，那个家，那个沙发不是我们家啦。对哦，你在别人家的家哦，不知道啊，反正我觉得很恐怖，我就居然就这样被吓醒了，你知道吗？我认为那个会时不时不的叫哎、欸，然后为什么聊天室一堆说桃花运是不是来了？为什么？有可能是啊，怎么了？预兆梦啊之类的、啊。可是他是叫我快醒啊，我是被吓醒哎、欸。啊，人家叫你起床吃早餐之类的啊。主人吃早餐喽。哦，然后那个早餐还有上面有那个什么那个头发什么。什么东西？又有一只那个哎、欸，村民僵尸。
哦，真的假的？僵尸村民，然后现在白天，他 有穿 全套衣服呢。哦，那他变成村民后，你砍死他，他也会喷装备哦。这么富有的吗？你还有缺要那个吗？我还缺一只啊。你有床吗？你有船吗？他们有人说，所以那个大叫是小雨吗？不是啦，是小雨，我怎么认不得？是啦，那是团团未来的演员呐、啊。什么？啊说第几组说我要追剧团团，你给我起来！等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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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孩子，兄弟，第几组什么意思？第几组、啊？第几组是什么？拜拜的，拜拜的。嗯，第几组就是那个家里面的保护神，保护神。对对，在那边说要看电视，但团团躺在沙发上。哎、欸，哦，没有位置就是了。哦。类似那个家的守护神呐、啊，对对对，嗯，乖乖守护神，乖乖守护神，乖乖守护神。那部好像蛮好看的，蛮香的。那部不是有一点嘿，蛮香的、啊，蛮香的。怎么了？你是说洗衣精那种吗？那个、啊、乖乖守护神啊，没什么。我最近真的是没有东西看哎、欸，乖乖守护神很好一阵子了啦。嗯，不是最近的。好看的很香哎、欸，好、oh, 没看过吧？其实我也没看过，没看过，嗯，很香哎、欸，而且真的还蛮好看的，好、oh, ，可是我看退曲每次在播的时候都只剩下十位数哎、欸，是哦，我不知道哎、欸，可能我就是反指标之类的，反指标，就像大家都很爱的三人娘，你就不行啊，对不对？ Oh, 对啊，那个很好看哎、欸。这个真的不行，我没有看，我没有看，很像那个柠檬牛奶就好喝啊，切，柠檬牛奶，耶、啊！上次去鹿港是不是有那个卖那个可乐牛奶跟柠檬牛奶？对啊对啊对啊，听起来就很恶心，听起来很恶心，可是柠檬牛奶好好喝哦，超好喝的哎、欸！哎，我宁愿喝那个叫什么？那个叫什么可乐牛奶？可乐牛奶，可乐牛奶，对，僵尸村民又被我杀了。没事没事，有了有了有了，第三集、哦、好好走过去走过去。哎、欸，哈记，你找到好朋友，有人说他还有他的漫画哎、欸。哦，那真的好看。完了，你可以跟哈记做朋友了。对。可是那部不是很容易有一点在踩边线吗？踩边线。不过他说香就好，香就好，香。没有，现在很多干嘛都在踩边线，好不好？是这样讲没错啦。可是哪一部没踩的？对呀、啊、，OK 啦。啊，对，应该把他们一个叫命，一个叫名，一个叫牌。不要推，不要推，会打到人。哎呦，所以他的踩边线到底是边线在什么东西啊？就是女主会在男主家帮他洗澡之类的啦，就是那种。他守护神啊。哦啊，不是啊，啊不就是就很像我，就是以前没看过。你会帮谁洗澡吗？帮谁洗澡？哪一部又帮谁洗澡？我的天哪！我跟你讲，我跟你讲，我以前是没看动漫的，不是啊。我以前没看，是不会看动漫，但是呢，我那时候被我同学推的第一个动漫，你知道什么推哦？那个叫做号称。女生胸部会转来转去的学员末世录哦，会躲子弹吗？我知道，会躲子弹的。哎、欸，小雨，我不知道，帮我，我听过，没看过而已。哦，坐进来，把他坐进来。胸部会躲子弹吗？很厉害、啊，对，会躲子弹很厉害。对啊，你把它躲过来。之前不是有被就是剪下来吗？有啊，有啊，有啊、哦。FB 常常都有那些剪辑的，那很多片段，超级，他超会甩哎、欸。就很夸张啊、嗯！这根本不科学，夸张对，可不是那个不是人体工学的东西了。对啊，不是人体工学的东西，这是根本不符合的了。它是另外一个物理，对啊，还把它当枪架，我觉得超扯的啦。他在枪架超好笑，我有看过哎、欸。然后每次开一枪就会叫一下、啊。哎、欸，他会闪子弹，真的很猛、欸、我不知道他在讹什么，你知道？闪子弹真的是就是，乳房要多宽才能闪这样子？
害我那个时候看完之后想说，你也帅是不是？学一下吗？没有，我睡不了啦。你的意思是说，所以女孩子的胸部都这么厉害吗？不是啊，我的意思是说，我讲完看完之后想说，所以呢，动漫都是画这种东西吗？你不要忘记你抽过哦，你偏概全。你要想，那是我第一个接触的，你知道吗？我就整个就以为，你知道，后来发现、啊哦、没有啦，没有没有。你小时候不是抽过胸罩吗？啊、所以嘞，哇，情有独钟。哎、欸，那个时候我在看的时候，我还觉得有点害那个什么，该说难为前长，因为呢，我的电脑是在客厅。哦，那不不是啊。对，所以就变成我就想说，第一个点，这个好，这个要晚一点的时候再看。要爸爸妈妈睡着的时候，爸爸妈妈都在房间里看电视睡觉了，然后妹妹在房间滑手机的时候，好，我再看了。妈妈长大了，戴耳机，偷偷看。哈哈哈长大了。他们说，只可惜这一部作者已经挂了。哦，对对对对，没错，他就扛气势这样子，好像前两年吧，前几年的事情，有印象，对啊，你说等不到续作了，我只比较好奇他那个结尾，因为他那个动画的结尾卡在一半，我觉得很难过，对啊，就是等不到续作，大家很难过，那是北西，你说的是吗？对啊，哦对，人家是北西呢，怎么办？北西是没用了，北西杀掉他。北七会穿装啊？不是啦，要不是啊，要工作啊。我只是讲他是北七，我就断线杀回啦。你惹他生气了？阿爸把他霸凌发言。他很生气，你说谁北七我来断线了哈？北七那边就是要有职业不是吗？我自己一定要有职业，我都不知道。对啊，因为他们要工作，然后要讨论那个。对啊，他白痴就只会啊，不工作了哦。就是那个白痴，就是不会想话题的那个啦。对啊，我啦。哇！所以你们第一个看的动画是什么？拉拉吧。请问动画跟卡通的差别？应该是指说，就是不应该，我觉得应该要这样讲，应该是说，就是你自己去网络上，然后看那种线上的那种，而不是说那种电视。他是家庭村民啦。对对对对对对。第一部，第一部，可是第一部追的是家庭教师。家庭教师。你说动画、漫画改编成动画吗？游戏王，游戏哦，你自己还有去追，不是那种？我觉得我追的东西很特别。谁啊？北大的雅莉啊？什么？后面的耶？你说北大吗？对啊。什么东西？我知道，我没有看这部，我不知道，不知道。到底那是什么？很冷门，可是我没看。有野生的僵尸村民吗？看过的都很多耶。完了，我要断线了。我刚刚骂他白痴，我也要断的。我看的是那个炮姐，那个叫什么？超电磁炮。对，难怪你这么喜欢。好看，因为你们有更早之前的哎。对啊。更早之前就只有顶多就是电视上有看了一两集，但是没有跟一直跟着看下去那种。哦。就没有特别去找来追的。啊？为什么你们都是这种啊？我就是学员模式。什么人看什么片？可能是你朋友推的，对。等一下，我查一眼，我也有忘记了。我查一下我刚那部。你可能太慢认识我们了。其实认真哎，我是认识你们之后才开始真的都一直在看的，不过我原本真的没在看。小雨好像还是很卡。我世界一片光明。哇，什么都没有啊！你没了，你世界黑暗了。对，我没了，我世界黑暗了，重开。从天堂掉到地狱。那我不行，那就再一次重开那个拉面好了。好啊。我等下试看看。好哇。好刷，好刷，好刷。哎呦，泡姐的很香，好好看。不是，等一下有人跟我说他国小看进击的巨人，你不会做噩梦啊？国小看到，那你现在应该国中了吧？那还好啊，啊国小看巨人呢、欸，那很可怕哎、欸。没有，你要想现在国小都嘛那个心智年龄已经成熟的比我们哦，也是啊，他们国小在开车嘛，是不是？完全以偏概全。国小就在那边叽叽来叽叽去的，真的是叽叽还是叽叽？记记哦哦哈记哟哟哈记，国小就在那边哦，你那个好大哦，你个好大哦，揭秘我干什么？哎，我是真的，我之前那时候也是去那个探那个国小老师，
我在厕所听到那个几个学生在那边讲，哇、哦，你好大哦，这个，超傻眼，你知道吗？夸张哎，可是小朋友的理解跟成人的理解不太一样吧？他们搞不好只是就是、啊、你的拇指好大哦，对啊，对，就跟你头好大是一样的意思。我就发现，殊不知其实他们并不是这么单纯，这我就不清楚了。他们可能已经各种坐不下来，要求害怕，太可怕了，怕爆，这很恐怖。不是，哎、欸，哈记，你说你是听到这个，你知道我之前是听到什么什么？射爆了！什么射爆？就是网络上不是会有一些人会说什么看到就是很相处还是怎样？我说哦，我爆！哦天！哦，而且是女生说的。对，哦、那还好吧。大爆射！对，我我他妈天爆！只是一个就是怎么讲形容词一样的、啊，可是就是从国小生听出来就觉得好像好难听。对，这首国小生就想说，我们国小生国小都是想说男生爱女生羞羞脸或是亲亲，哎呦这样子的，你知道吗？对，以前是是啦、嗯，不一样了。我们以前就是说，哎呦，男生爱女生羞羞脸，哎呦，我还变什么？你不准超过我这一条线。那个中间要划线。对，要划线，你超过了啦，打手。我这就是不小心手肘碰到他拿那个。电板剁下去，你知道吗？好凶哦、欸！我是被拿铅笔戳头、欸，哎，好痛哦！对啊，我都怀疑我死过一次、欸，太痛了吧！我的天，我还记得国小名那个名字、欸，哎，他叫汤雅青。他一定没在看呐，我不怕啦。等一下就跟你说，你刚刚说什么？我然后就拿铅笔戳你。没有，等一下，万一就出现一样名字的人，然后打问号。就是应该有人马上去创或是改名了、啊。对。没有啊，搞不好同意不同字啊。哦，也是有可能。哎，可是猜是哪个字啊？来啊，去唱啊，这样子。所以我觉得繁星讲这个名字算特别的吧，应该不太会爽。如果你比较特别。如果你说陈叉叉啊什么之类的，或许可能就真的会陈小雨吗？哎、欸，我那天下去拿外卖，然后他说：“啊，是陈小姐吗？”我说：“哦，对。”然后我就问了他一下，说：“啊，是那个牛排吗？”他说：“啊，不是、欸。”哎，然后在我问完之后，就另外一个外送就来了，然后我说：“哦、啊，是牛排吗？”说：“哦，对。”啊，就还好我有问，没问就算是拿错了耶。对啊，直接拿错哎、欸。啊，哈记，你之前不是前几天说深夜警卫在觊觎你的宵夜？对耶。正常来说，警卫会待在柜台，然后旁边有个另外一个桌子比较对面，很远。嗯。然后那时候下去的时候，警卫直接坐在那个沙发上，看着我那个宵夜这样子，然后盯着。等一下，你不是应该要在你的柜台吗？你怎么在看我的宵夜？我想吃嘛，他很想吃嘛，别这样，是那个搞威吗？搞威啊，真的搞威啊！他已经进化变成个搞威了，搞威，搞威警卫，傻眼呢、欸，偷看呢、欸，就想会不会再晚一点下来，那个宵夜少一块肉了。啊，无啦，嘿，我食的啦，都食起来啦，我食啦，好你钱啊，帮你试毒啦，啊，你这个酒味蛮重的哦，嗯，无，我想讲这久拢无人来啊，我想讲是安怎哦，惊伊另起啦，哎，我惊坑了，安尼做拖者啦，哦，你顺啦，哎呀，也是，人家是出于好心，有没有？好白痴！我觉得警卫看了那个宵夜，让我真的是有点阴影。我每次订东西时间到，赶快就先下去了。立马去了。哎、欸，你知道我现在看到他，我就直接就是完全低头不看他、欸，然后他就也不会再跟我讲话了。是啊，对啊，我就是举起至少那个做事打招呼，然后就一样低头在滑手机。他讲什么？感觉好像在避那种亏销的、啊。不是因为他真的发传单，不好意思，不用了，谢谢。你可怕，你跟他被他搭过一次话，你就知道了。这个他会就是他一句话可以讲很久，然后这样子。啊、也不是说他就是不太好怎么样，就是他讲话就是比较特别一点啊，就是我说对哈啊你在干什么吗？他是有口疾那种还是什么？没有，他口疾就算了，他还会就是怎么讲呢？你表达不清楚。对对对对对，不知道他讲什么这样的感觉。装可爱吗？哦，他装可爱哦。
哦，有男生。哦，好可怕，不要。哦，好怕。Kim Bower，下雨啦。杰克没话题了。杰克，杰克，我帮你撑，我们帮你撑了很久了。那我们可以找到一个警卫来吗？不行。有请当事人入场。我们要去按法院的那个铃啊，然后有请当事人。怎么可以找太大？那等下警卫就旁边那个打字说：“你们在叫我吗？你们在说我吗？”没这样。没有啦，我那天没有想要吃的。你误会了啦，没有。搞不好他只是很累，想要去沙发坐一下嘛。對對對，嗯，他、啊、眼睛刚好盯着那个而已嘛，没东西看啊。啊，然后看一下，哎、欸，这送来这什么？我看一下、喔。如果说躺着，就是沙发上，那这是可能就是坐着休息还 OK。他是这样子，就是手肘在膝盖上，然后盯着这样子看你那个宵夜的。就在发呆啊。嗯，到底要不要吃呢？哎，我找到一个梗图，那个梗图就是有一个人坐在那边发呆，然后呢好像很落魄的样子那个。我就是他记那个的、啊、那个三个图的嘛。对吧？我的恐龙是想我了，那个吗？我的恐龙是想那个之前亚 K 的时候。对啊，怎么？我的恐龙他们都一定很想我。小雨什么时候才来开伺服器呢？好几个人。嗯，我一睡醒看到那个，我真的快笑死了。太白痴了！我的恐龙在想我。我的话题也在想我。他还找不到路，他还没找到。我在想那个话题，话题是什么？哎，蜂窝是只有树，是要就是拿树苗去刷，是不是？你要附近有花，对，有花树旁边有花，对，你要那个树苗旁边要插花。你要抓蜂窝？对啊，那你怎么挖给你啊？挖给我，所以你那边可以产蜂窝。很好产啊，就是、因为我在繁殖蜜蜂啊。对啊，所以它只要有蜂巢就好，不用蜂窝，蜂窝也只好看用的。啊、嗯，哦、啊，你可以拿丝绸来挖。嗯，然后挖回家随便放就可以，它就会产蜜蜂蜂蜜。对，产蜜蜂。你就看那个蜜蜂飞进去的时候，你就把那个蜂窝挖走就好了。啊，就跟着那个蜂窝走。可是你请拿一个。封闭式的空间养它们，不然它它飞走啊，它一定会不见。它超难控的，它 AI 还怪怪的。蜜蜂 AI 真的跟智障一样。小雨认证的，认证哦，拜托，那空岛都不到十几只蜜蜂。好、啊，那我要挖个地方，挖一挖。这地下室都是雨月的地盘哦。嗯，怎么了？地下管线都是他家，对啊，我就怕挖一挖挖到你家地下管线，没关系，堵回去就好，堵回去就好。你可以盖个露天的啊，不露天啊，抱歉，就温室嘛，不是有个罩子罩起来？嗯，哦，好像不错。对啊，比较高刚。来玩，来玩附魔了。哦，哇，嗯，哪里是？嗯，为什么这边一直都有哭光啊？我的网络好像在跟我吵架了。嗯，确实吵架哦。最近网络话题哦。对啊。那如果是一个好的网络，你们觉得要什么要求呢？一百层话题，这个话题一句话就结束了。你知道只要回你什么吗？嗯，不会断路，好网路，好网路，不会断又快的网路，就是好网路，会自动帮我剪片的。那个不是网络的问题，你可能要找别的东西了。可以让我在那个传影片一个小时后有十万观看。哇，那真的是好网路哎、欸！你这个确定是网路吗？还是要找观众啊？哦，原来是什么是个好观众这样子吗？你是个好观众吗？我是个好观众吗？你是最棒的观众。你想为什么会有故宫现在这个？哇，竟然在农田旁边，那不是田都坏掉了？没有啦，铁锯了还好。哦，
好啊，好啊，现在攻击我都怪怪的啊。啊，谁攻击你怪怪的？召唤随从。哇，他召唤随从，他杀死自己的随从哎！哇哇，好笨哦！天哪，为什么笨？潜在里面，潜在里面，谁这么笨、啊？我吸，我吸，来。杰克的头，那可是现在头不是没用了吗？现在没差，现在没差。好好好，现在头只是经验价值而已啊。嗯，还有没有防爆点？来第一颗，要聊游戏的到。我第二颗，啊，不然就是头是那个多余分不出来的钻石给那个打到头的啊。嗯，来，这是多的。来啊、哦，来啊、哦，这么爽。嗯，哎，没事。完了，我想不到一个好话题。可是我觉得你在自己开台的时候，不是还蛮会聊的吗？不会，我那你知道那些话题都是观众先想出来，我再继续接回头啊。哦，我自己不会开话题，我都是接话的。好的，接话者。接话者，你是个垃圾桶。吓死！垃圾桶，你是个垃圾桶，我怎么是这种人呢？怎么坏呀！天哪！哎呀，一个不小心，开心好可怕，差点讲出心里话。没有，我已经很久没呛杰克了、欸。是啊，有一阵子了。对啊，你是不是无聊了？想念我。嗯，无聊了。我怕被呛一下，我又自己玻璃了，玻璃心心偏了啦，是不至于到碎啦，就是这种有点还是会影响到自己的心，一定的啊，现在已经有酱油跟波波了，就不会对你了啦，不用怕，不用怕，他们两个很难过，没有啦，两个很哀伤，伤心难受，杨杨杨也要是不是？那倒是不用了。不劳烦你，那你不要被嘴的话，那你要被吹捧吗？哦，那什么？哦，天哈基，哦，你真是哦，哈基，你这好棒哦，哈基，真的很棒，真的不舒服，开始提高，最近时不时被吹捧了，对啊，到底怎么了？你那，你看你那个轻松神色，哦哦，那个指令，天哪，天哪，哦不不，怎么有枪械？太棒了吧！听不下去去的，不想打，逃离一切，逃离一切。哦，我的妈妈咪呀！来，乖，给姐姐抱一个。完了，我当扫地机器人了。看吧，他们都说我这个我们这个学的语气超像他的，嗯，很像不不。同学，感谢超级留言。那我被扫地机器人了，很好啊，被扫地机器人，那、啊、就是那个啊，趴在地上磨地板啊。哦，那成为那扫地机器人有什么好的条件吗？不会清到大便之类的吗？扫地机器人有什么好的条件？那帮我扫那个房间每个角落，连死角都不放过，就是他那个角落都不会积灰尘，对对对，还不会沾到，然后会爬到电风扇上面，还会沾到大便吗？哦，不是有的会那个吗？会判定吗？就是判定吗？那很难吧？因为宠物啊，就是宠物不是偶尔会在家里面乱大便吗？嗯，然后你如果有扫地机器人，哦，你那个真的是哦。哦，到处都是哦，你就可以清楚的知道那个扫地机器人是怎么走的，会有痕迹哦，直接抹，还有它的行进路线，反走过必留下痕迹，对，太可怕了吧，真的，我想问一个收纳的问题，嗯，好的收纳箱吗？收纳不是，这不是收纳箱，就是好，你们假如一个房间好，假如很乱好了，东西很多。那你们会倾向于，买更多的箱子去收纳它，还是直接把它扔掉，多出一个空间？看有没有用吧，要看东西吧。我是会看有没有用啦。对啊，看那个东西有没有用啊？对啊，就别人就觉得哦，可能这东西怎么意义重大、啊，但是自己又觉得好像又不 care， 只是两难之中之类的。你自己如果觉得没差就丢了。你刚刚是说这句话吗？可是如果你只是很乱，想要把东西收起来，我就买箱子。嗯，没有错。你刚刚是说这句话吗？
两上拿两难，我也觉得很难、啊。难上加难吗？哇，我现在网络就真的是难上加难。难上哇，感受到了。哇塞，哇塞，哇，哇塞，小雨过风滚呢、欸！哇塞，等一下，我想一下哦，我回溯到多久之前啊？哇塞。我回溯了起码五分钟之前呢、欸！哇塞！我刚刚在干嘛？哎、欸，那你五分钟你就可以再问一次那个好的网路的那种题。你回来网路的那题了。果然好的网路很重要呢。果然好的网路很重要，感受到了。真的。谢谢杰克示范，因为像这样。杰克真的卡哎、欸，精神卡。我刚刚骑上那骷髅马，然后我下来，然后晃了好几圈，然后一断线之后，我又回到骷髅马上了。哇哦，哇哦，真的哎，太会了吧，太会了。然后想话题，这个真的是太不会了吧？怎么换人啊？啊，不是啊，就我哎、欸，我跟你讲，如果你要换人的话，我跟哈基刚刚都想了。那我想要推一个，你要推谁？泱泱。对，泱泱都是讲一个话题。这是萝卜蹲吗？现在萝卜蹲啊！现在萝卜蹲。你给我一个理由嘛？你说服我，我再考虑一下要不要。不是啊，我也是没有理由接了这个锅、啊。这不是、欸，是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呢，平常我们、欸、应该是繁星啊，跟波波啊，应该都会有感，就是好像里面最少带话题之一的就是杰克、欸，杰克洋洋都是啊，对吧、啊？对吧、啊？所以才会故意叫你们啊。就是可故意。我觉得最会带的就是酱油了，但是他今天休息。他不是讲其他的故事啊。我觉得靠北实况可能又会跑出那个轻松深处没有酱油，好像哪里怪怪的。不是，哎呦，然后有了之后说，哦，可是酱油在好吵。感谢。然后他讲话又一直在那边转转转。听我解释。可能要带入话题，带入那个正式话题的时候，可能又要先转个几圈呢、啊，然后再正式带入话题。好。飞，说怎么中介龙在地表？对，打车票。多人说很难哎、欸，我觉得我单人会啊，就很吵。是可以看看你游戏中有什么话题，然后看聊天室他们现在发生什么事。对啊，对的啊，可能聊天室像我刚刚讲那个动画什么鬼的，就像是刚讲到动画，觉得某个东西很香啊，观众现在就有一个说，他进你觉得那个很像，有点你可以换那个的 skin， 那个真的很棒。啊？我有说你是可以 cos 这个 skin，、啊、cos 这个角色，哇，炮姐很香啊！哇哇，炮姐能看吗？哇哇哇！讲小雨是这样吓到了，我把地板门放到画上面了，吓我一跳。小雨今天各种惊恐的东西，啊，怎么掉下来的？不能看，不能看，没有没有，其实我觉得啊，我个人是觉得，就是像我觉得像酱油啊，他可能话题啊这么多，我觉得有一部分也是因为他现在有在外面工作，对，我觉得真的有差，真的生活比较没有那么丰富，就是要接触的没那么多，嗯，对，那个真的有差，你会多像我就觉得现在因为做这一个的关系，所以。比较长的时间都待在家嘛，哦，对啊，真的，一整天其实你要去想个什么几个有趣的事情，真的会比较少，真的完全没有，不容易、啊。像以前就是可能，比如说还要跑外面，可能要什么社团啊、乐团啊、打工啊、学业啊，哦，跟你讲，那个时候的真的是事情就很多，嗯，有差，多多少少有差，真的有差，有差。可是我觉得现在还是好一点啊，因为现在至少有网路可以看，对。就是可以稍微去，就是你就算真的没有，你稍微看一下网络，还是会有一两件有趣的事情这样。嗯，不然就只能讲，我今天打游戏怎么样哦？对啊，我话题而已。收到，这样就没了。看，啊，要陷入沉默，已经有人在沉，是不是？要找这个衣服出来了。没衣服，我
浩姐吗？浩姐的吗？买不到我的袋子啊，那你穿也穿不下，看到可以定制啊，你袋子都有了。不是那能看吗？没有问题，就把那个浩姐图片拉，那个截一个张图开来，然后那个开那个变形模式，把左右两边跟拉开来，这样。没有，把它等比例拉就好了。不能等比例，就是那个不等比例的左右两边把它拉开来，那就是我的样子。哎，人家就想看，不行，人家想看我不代表我想要脱、啊。哎呦，听起来有点害羞。不行不行不行！哎，对耶，说到这个，他那个是不是有那个现在都有个服务，就是你跟他讲说你要定制。什么样人设的东西，他就会全部帮你弄好好、啊。要看厂商，然后还有一些你还要看品质，通常会看品质。像我都，所以是真的有这种东西的。对，真的，你可以，因为像我常常 cos 冷门角，这种几乎你网络上找不到衣服那种、嗯，所以我都会找我信任的厂商。哎、欸，我想要做这一套，可是这样做起来单价比较贵，因为他就是做版型出来，就特别为了你要做一个版型，就开一个版就是了，要开一个版。对，尤其是对，但是那一种奇幻类的角色才会比较难吧？对，像我之前有一个那个神魔有个角色光谷希，我之前也是做，然后那一套下来就包括他的武器跟衣服下来是破万的，好贵，好贵啊、哦！洋娃娃，太贵了，洋娃娃做一套衣服一万，太贵啦！就是复杂程度也有差，像是可能比如说制服类的话，你做起来就会比较便宜，因为它很日常，对，日常的衣服它就会比较便宜。那我那个是因为它比较科幻，然后就会麻烦、哦、这样子。养养养我。他们都是自己做道具，然后自己做道具好猛哦！如果做的就是自己这样做强、嗯，手作能力要很强。对啊、嗯，我看很多也都是找工作室的、欸，这好强哦！我是偏向找工作室，因为我很龟毛，就是不喜欢、嗯，就只要有一点点失误，我就哦这个不行这样子。哦，你说 NG 这里不一样，差一点点哦，不要我不做了，我直接去，我钱给你，你帮我做，麻烦你了。耶、yeah, ，铁巨人又好了。那个版型是真的是布料越少越贵吗？当然不是啊。是啊，不是啊，不是啊。哦，我以为我觉得是它的工的复杂程度。嗯，对，还有看布料，因为有些会布料有的布料就比较贵啊，没办法。更多饰品的更贵。那就是看材质啊，布料的材质，那个布料常不常见。嗯，有些布料就比较贵，有些比较便宜。他今天是沉默了，价格差很多。他怎么了？他沉默了。没事，他们那边抖那边讲说什么？是已经准备好那个厂商衣服，怎么要准备下个月？哦，对啊，他连钱都准备好了。你这样子，你下个月就不用愁，你还要你那个哈基日要穿什么了，不是吗？对啊，这样就很刚好哎、欸。他们都帮你准备好了。对啊，你看出门最讨厌是想衣服穿什么，对不对？不是啊，这个穿，那出门穿感觉有点麻烦、啊。不是啦，开台要想说要穿什么，像酱油自己在讲、啊。哦，好好好，有时候想太行，我觉得不太行。还是需要我去哈吉家帮你们。对，不需要，完全不需要。哎呦，不需要，完全不需要。道府帮你量。道府服务、欸。哎呦，量好量好。哔哔哔哔，哇，都快九点了哎、欸，还没播到广告哎、欸，还没什么，忘记播广告了、欸、哦，对耶，啊，哔哔，我的网络都不是个优秀的网络、哎，你的网络一直在让你卡，对，我，哔哔，哔哔，哔哔，好的。你不是个优秀的网路 ，BB。而且很奇怪的是啊，我连接伺服器，我的直播就会卡 ，BB。那、哦、我现在没有问题、欸，我现在没有连抽就很正常。反正就是网路问题，就是网路一边吃比较重，进来是啊，嗯，哎、嗯，谁、欸、那有龙岩块啊？龙岩块吗？对啊，应该有。好，我去。你要龙岩块？嗯，史莱姆可以量产了、啊。
不要让他。我在地狱。谁会生的？哦，好，那你等下挖给我。好，你要很多量。很多量，很多量，很多量，对，要多少量？我这里有量，量越多越好。你要多少量、啊？量越多越好。嗯，量越多越好，感觉有点。怎么了？不错啊，怎么了？你想说什么？没有，没事，量太多不太好。嗯，是太少不好吗？太多太少都不好。不是啊，他要铺东西耶，太少这样跑很多趟哎。哦，是啊，对对对，小说有道理啊。哪一个？对啊，阿隐月你怎么又在地狱了？啊，我在挖玉髓。哦。集结任务，我想说任务当个就放蛮久了。哦，你是要送大家是不是？对啊。哦，那个任务。我已经挖了13个了。哦。哇哦！好拼哦！我的妈呀！我都还没有自己挖到玉髓过。你这花也种太多，一朵就好了啦。一朵就好了，一朵就好了啦。它又不是越多花增加越高几率。它是一朵，它是旁边有花有5%的几率。对。打出来有5%的几率，对，啊，就只有橡木跟桦木有啊。看你也可可爱爱的，可可爱爱这样，提醒你一下这样。对啊，嗯，太慢来看你在干嘛，提醒你一下下。我想说，你直接来我家挖一个蜂巢做就好，我要自己弄个啊，那个蜂窝区。这样你也要每次接任务的时候喂蜜蜂了，是不是？对啊，呵呵，而且蜜蜂也可以产蜂蜜，不错啊。自己养比较实在，这样。对啊。要靠实在啦。嗯。然后之后如果要打副本，有没有那个魔法那个甜菜汤就很好用。哦哟。哦。是不是？该大家都来弄一个了。嗯。我有做很多碗呢，放在我的箱子里面。一定不够的，真的。差不多哎，不是你是跑错地方是不是？杰克，你什么时候玩魔法金属？跑错台哦！啊！而且杰克还是魔豆与杰克的杰克啊！杰克哦，杰克、哦！我昨天被叫一个，我真的是从来没想过会被叫错的名字，你知道吗？对啊，他被他叫你什么叫什么？他就跑来说，他后面讲说你怎么这么晚了还不睡？然后前面叫我说甲鱼怎么这么晚了你还不睡？甲鱼我想说甲鱼到底是怎样？欸欸、他甲鱼是观众的名字哎、欸，他是甲，他是那个甲乙丙丁的甲吗？就是那个啊，就是那个。他还讲观众吧、啊，不是讲。然后不是不是不是，鱼是鱼那个鱼嘛，对不对？对对对。立起来那个弹跳甲鱼，他们不是吗？哦、那个甲鱼吗？我是觉得他会不会是跑错？刚好我觉得。没有，因为我的就不知道啊，他就说甲鱼你怎么这么晚还不睡？然后重点是那时候才8点多要9点。傻眼。哦还是机器人复制别人的留言来你这边？不是啊，我就觉得超傻眼的、啊，我就想说，哇塞，我是被叫错很多名字没错，可是我实在没有被叫错过叫甲鱼。对啊，这是直接是另一个人了耶。对啊，这撇的有点远哦，就觉得很意外，好意外哦，居然就这样被叫错，有点意外的程度非常的高。对啊。真的 啊死了！你又要死了吗？救护车了！没事，我拿药水去救。拿 HP 药水，快！没事，快塞他屁股！那么快，这边死那么快，拿药塞他屁股，我被烫一下。哎、欸，我在想那个什么花哎不按什么地狱那个叫什么岩？花岗岩。那个是不是有人在打 BOSS 时候叠高的产物啊？哦，哎、欸，有可能哎、欸。不然怎么会在高山群出现那个两根两根一下两根一下哦哎、欸、不对那不是花岗岩啊玄武岩吧哦玄武岩花岗岩我想说不是那个主的花的那个黑黑的、那個、是地狱的那个、啊、对啊那是玄武岩那个新的地形对有可能哎、欸、打 boss 的时候然后呢叠完之后呢就不管它放在那边然后这样、嗯欸、有可能谁呀谁呀有请广大的观众。这才两只吧，是不是有点久了？哎、欸，搞不好他们可以
可以马上知道是谁哦。好猛啊，你太小看他们了。人家他们可是每个人的记录档都看十遍的人。嗯，真的，很多我都不记得的事情他们都记得。早就忘记的事情。对啊，我是讲出超久以前的一些事情，然后说啊，有吗？我在讲过吗？真的是吗？你们在说谎，在骗我。我要去打副本了，专心就掰了，没事。哎呦，那、哦啊、我不敢跟你出发了。所以小雨这个是找其中一个风箱进去把风箱挖掉的，就是你看到如果有蜜蜂飞进去了你就可以把它挖掉。建议就是等到三只啦。对，我怎么知道它里面有几只啊？你就繁殖到六只蜜蜂啊。哦哦哦，是风箱还是风柱上那个蜂窝都可以啊，都可以啊，都没差。你让我全挖走了不行，你也回得太自然了吧？没钱我走了，我发抖了，加卡拜了，加卡拜了，加卡拜你了。正常的蜜蜂要怎么驯服啊？没办法驯服、啊，没办法驯服啊！你就是把它挖了带回来养，你可以一个卤公饭，你知道吗？你可以拿酸绳酸，跟、哦、酸绳跟玩气球一样，它自己进去里面这样子。他会自己飞进去，他只要采完蜜他就一定会飞进他的蜂巢里面，他会找最近的啊，如果有蜂箱他也会飞进蜂箱。哦，随便找家住，所以这采完蜂蜜看到隔壁家门开他就走进去了、嗯、对啊，所以他才会一直迷路啊、哦、因为他不记得自己的家是哪一个。哦，是我家吗？欸、这边有一个家，应该是我家吧，应该吧，该不是啊，再说吧。那如果自己在外面玩生存，就是看到蜂窝，我就先在附近放蜂，另一个蜂窝，它等它飞进去的时候把它带走，这样。可是它要有烟在下面才能把它采起来，或者是你要用石头，不然你会被咬。哦，糟糕啊，会玩的。那它采集的范围有差吗？还是就是一朵花就够了？一朵花就可以，只要一朵花，我们就可以一直那个。一直狂吃猛吃，猛吃啊！不对，这次放出来我还没封起来哈、哦，完了，你要被咬死了，飞走了，你放在哪里了？啊，等，你要酸绳吗？吃草，没事，没事。我玩两一只那个 SP 技能往上飞哦，可恶，中毒了，真的中毒了啊！我只知道，我只听到上香的声音。很难过耶，什么上香，什么事？倒着上香，他还是很、他今天看到每个人都说你是来上香吗？对吧？被乐福了，被乐福觉得难。没有杰克，你要往另一方面想，之前就是有那个跟别人不太一样，是个异类就是了。对，其实现在只是变回正常了，变回正常的样子。不会吧？说正常，我的网络就不正常了啊！哦不，我还在最后一只的时候，爆死哎！哦不，哎，你那个是最近都会这样吗？我不知道啊，哇，断了！拜拜，杰克拜拜，要算失败吗？还是我不知道哎、欸。你进来看一下，哎、欸，你通关了、欸，哎、欸，你连进来就通关了、欸，为什么？是不是可以这样子啊？那我啊，那我一定。我在挑个最难的，等一下哦。哎、欸，大家都放放哦，我帮你试试看好不好？是不是 bug 是不是？好像是 bug 哦。我帮你试试看。是不是该出发了、啊？最难的开起来。我们那个血用一堆好了。不，我知道原因了啦，因为天堂没有人，妖怪消失了。对啊，除非你 boss 那些全部都有命名。啊，那以后哈基要命名了。对，可是怪物都有名字啊，是不是 有命名？有吗？那我来试试看哦。别试，别试，我知道问题在哪里，不用试。哦，知道。那你可以说吗？真的吗？等一下，我先想办法修再那个好不好？啊，我想打副本了、欸。那我们再多一下好吗？哇，好开心哦！我突然好想打副本、哦。我知道再用难一点的了，全部加上去。好神奇哦，居然会出现这个问题。哇，没有杰克会找不到哎、欸，杰克你好棒、啊，这真的是没有杰克你好棒哦，杰克你好网路吗？
他说：“我帮你赚的钻石，我不是吗？”最棒的网路，你是最棒的网路了。杰克，你好棒哦！杰克，好棒哦！天哪，棒呆了！把刚刚小雨讲到甲鱼，他们就开始在聊鳖了。你们有吃过鳖吗？没有。小的时候应该有吧。吃起来到底什么感觉啊？我其实没吃过，我只觉得它长得好奇怪，竟然可以当。那些都是鸡肉的味道啊。哦，真的假的？对啊，就跟什么青蛙这些都是。啊？不是啊，青蛙啊，青蛙田鸡啊，对耶，青蛙不是很像鸡肉吗？对、啊哦，对耶，鸡肉。嗯。嗯、阿神也说兔子肉吃起来像鸡肉啊，这我就不知道了，这我都没吃过，没听过。在生日影片里面讲的、欸，哎、啊，居然吗？对啊，鸡肉。可是你要很多吗？嗯，半组就好了吧。哦，过多没关系啊，可以拿来做一些陷阱。我现在有五组半。好啊。嗯。居然很差。巴拉蹦。我的天。就绝大多数的那种白肉都跟鸡肉差不多。对。因为就是脂肪量很少，然后就是。嗯。啊，顺便去修我的稿子。呵。呵。细呵。什么鬼？细呵。嗯。我靠！有人在冲装，有人在冲装。只是拿之前之前的装拿来鉴定而已。有没有人没现在没事做了？嗯，我可以来帮我把底下的深怪区先擦亮一些吗？好啊。想我要改造到下面去了。想说我没事情，我在那边晃来晃去。真的假的？你竟然在闲晃？我在想说，我要去挖矿吗？没事情。神肉也是。变弹跳甲鱼。哼哼哼哼，好饿，鳄鱼肉，饿了啊？鳄鱼肉很好吃，鳄鱼肉吃吗？不是，你今天不知道它是鳄鱼肉，你一定会照吃吧？鳄鱼肉也是鸡肉味啊？真的假的？怎么全部都鸡肉味？有什么不是鸡肉味的特殊肉啊？没有，就是说，就是大部分那种白肉都是跟鸡肉差不多，是就是比如说羊啊、牛啊那种是相对比较特殊的肉。不然大部分的那一类的白肉都是差不多的味道。真的哎、欸，你是里面这边也都要擦亮？对，就这一大块啊，擦亮。全部啊、嗯，因为然后之后我弄完之后再把它弄暗，装饰那里嘛。泰国有卖，我跟你讲，我其实好想去泰国一次哦、喔，因为很好奇啊，没去过啊。你是不是想要变性了？没有啊，想要吃玛莎拉吗？玛莎拉，对我看到那个我很好奇，我超好奇的，你知道吗？我也很好奇耶，被他这样讲真的很好奇、啊。叫那个迷雾的玛莎拉，就他们好感觉好像每个东西都加玛莎拉就好了，对啊，是调味料吗？一种调味料，对对对，他们的特殊的香料，对咖喱，那个香料的名字就叫玛莎拉，嗯，感觉好像很万用一样，对，就感觉超万用，就有点像什么都加。感觉跟酱油有点感觉，什么都加哦，加什么都可以这样。对啊，这么厉害，酷、欸。他们就什么，就是那种什么冰棒，然后也加玛莎拉。对啊，什么水果也加玛莎拉，甜的跟咸的都加玛莎拉、啊，全部都加。我就想说，对啊，很神秘耶。哦，可是要去泰国之前，我想还是先去，想要再去一次日本。哎，日本真的很棒，好玩。那你好怕啦，燥啦。可是我觉得现在就是真的是，现在就是不行。对呀、啊。蹦啊哥，好。哦哦，你在忙？我要做箱子，我在挖木头。好好好哦，捡到你一个木头，来还你。好，谢谢你。你是个好音乐。我是个好音乐吗？不，你是最棒的。你是最棒的。他自己在干嘛？他在修指令。哦，我想说你看着那一片花田，你在干嘛？跟警卫一样吧。这个花好吃吗？好吃吗？哦、他们有人说最快要明年底才会好哦。啊，这么久？
那也是最快而已啊。对啊，那也是最快、欸，好久啊。有预估啊，也反正也是说什么解那个什么解药不是啊，疫苗也是怎么说什么今年底啊，就今年底啊，对啊，就没办法、啊。现在还没有，现在不是有在测试那个了吗、嗯？现在是只有征求志愿者测试、啊，然后好像已经马瞬间额满，超扯。还、欸、有那个、啊、有奖金啊，好像18000嘛，对不对？对啊。哦、oh. ，可是我不知道怎么说到那种疫苗，这不敢第一批去耶，我也不敢、啊，当然啦、啊，我也不敢啊，对吧、啊？很恐怖哎。没有，我觉得我身体太差了，我还是不要去冒这个险好了。是觉得很害怕，真的。你要干嘛？你要什么？我想要白桦木树苗、哦。白桦木这边不会有。啊，小雨真的是插火法大师哎、欸，最会插火法，对啊，超会插火法。那个魔法金属绳索应该里面你的火把都你插的吧？对，哦、插火法大师真的是插火法大师。嗯，是我平常如果真的要插火把也是很强迫症。想说这个反正会拆掉，就是那个会拆掉，那个会拆掉，所以你不用那么认真，不然到时候你又心痛。你怎么全拆掉了？我拆的这么认真啊，自己不认真啊。那个楼上的那个就是我插的啊，楼上地面上的火把就是我插的。啊，哎，好了，拆完了。冬天去绿岛泡温泉，去绿岛为什么去绿岛泡温泉？东北北投。没有没有没有，因为绿岛那边确实有一个那个温泉，没错，我有印象，很久以前我去过，有一个印象。我还要跳起来了。哦哦，我知道我知道，你说在海边旁边的那个温泉吧，日出温泉，有有有，我以前小时候有去泡过。对，怕不？很漂亮，而且旁边还有鱼耶，是很漂亮，没错。可是通常会冬天想泡温泉，不是说什么北投啊、什么乌来啊、什么鬼的。可是那很好玩的、欸，你一边泡温泉会有鱼在旁边游来游去。哇！因为旁边就是海啊，它这个旁边就是海。是啦，是会蛮有趣的。对，嗯，很棒。对，我对绿岛的印象就只有那个他那个烤，他的没有他的那个烤肉实在是有够奇妙。等一下、哦，奇妙，我看一下钻石量，室外的烤网的那种。然后就是你他东加东西就直接拿那个塑胶盆去拿这样，然后呢你就是在烤的时候你会一直被、啊啊、你先去花田那边，不要去断人家讲话。杰哥，我觉得接下来的40几分钟让你讲好了，抱歉，我没有，我讲完了，我刚好讲完了，你的回合，你的回合，翻开陷阱卡，翻转，杰哥是累犯哎、欸。你看不找话题，这只会插嘴。你这是等一下讲话了，又插了。他讲了，没有啦，我刚好也讲完了啦，刚好也讲完了，就是吃那個烤肉都会被烟熏。哈基后面，有个说这样会耽误到哈基时间。我给你自己可以打自己可以吗？人家在讲话，真是哦。哎，可是他们有人说朝日温泉很贵哎。有吗？还好吧，我真没什么印象。我想说观光地不是就是那种价钱吗？对啊，不是啊，就是我觉得啦，我一直都是觉得那种你出去玩的话，只要不要那种超级爆炸贵的，我都觉得还好。就是你难得出去一次玩，为什么要就是嗯，比如说计较个那个五十块有没有？然后你就会觉得弄到大家很不开心或什么的，就觉得没必要。哎、欸，以前真的会想说就是要省，可是后来想说算了吧，就享受一下、啊。因为享受多久才出去玩一次，还好吧？真的，对对对，我吓死你了！尽量玩，都出去玩了，不是玩啊？出去玩就钱不要太在意，太严谨嘛。然后就发现钱花过了，我回不去了。他就刷爆，都回来再哭嘛。那个时候在赚嘛，回来再赚。钱这阵就有了、啊，你这一次不好好花一下，你以后会后悔。我跟你讲，那种就是你出去你省了，你每次只要就是比如说你出国玩或干嘛，你回国你一定会超后悔的。对、嗯、对，就你会一直想，那你干嘛当初不花那个钱，对不对？对啊，然后后悔再说，哎，真的是钻石耶！哇，钻石耶！钻石耶！没。哦、我这样讲好想再去一次那个马来西亚吃那个
巴生的肉骨茶，好好吃哦。哎、欸，那个真的真心、哦、真心推哎、欸，这个买回来买回来吃做的方式就觉得没有，我觉得做不出那感觉。我觉得是比例，然后还有那个我们那个时候有加黑蒜头吗？我忘记，好像有一次有加，嗯，但是就是感觉好像还是就是少哪一味的感觉，少觉得少了什么感觉？嗯，我觉得是比例啦，就是那个比例它没有就是。包装上写的一定不是最好吃的比例。来聊天室有没有比例啊？比例哦，比例哦，比例啊，比例吗？嗨，我叫做比例，你好。比例，给我一点信号。笑死！他们说干的肉骨茶会更好吃，我们那时候都吃汤的。我们是吃汤的，对啊，对吧、啊？肉骨茶。啊，我对我跟你讲，我刚刚讲前面讲到说想去泰国，是因为我想去吃他的月亮虾饼，要月亮虾饼。为什么要去泰国吃月亮虾饼？没有啦，没有啦，其实也不止啊，就是我想去那边吃真正的泰国菜啦。不是，我想说月亮虾饼不是台湾的产物吗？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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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泰国吃，想说搞不好那边有啊，搞不好那边有、哦。就是想去吃看真正的泰国菜啦，就是想吃啦。对啦，就是想吃啦。泰国菜不是都是酸辣酸辣吗？哎、欸，我超喜欢酸辣酸辣的哎、欸。泰国酱料很好吃，超爱。哦，我是能够接受酸，但是辣就真的是会。可是我应该是说，我觉得哈基没办法去泰国，太多会有虾的。对他很多会有加虾，对。你看泰国虾、啊，对不对？对，海鲜那些很多都是，然后还有光连什么炒高丽菜，搞不好都有加那个。我觉得主要是他们的酱料、啊，他们会很多有虾酱或是对，所以我觉得调味料里面就很难避免。对，那他们那边如果有虾子过敏的人怎么办啊？好问题，好问题，出生就死了好吗？会有什么问题？没有没有，就是他吃一餐他就受不了了。天啊，丁，我们家不能吃虾的。对，你是个好泰国人。母乳都有虾味是吧？对，合理吧？哎、欸，可是真的很合理，因为母乳就是会那个啊，会依据妈妈吃的东西会影响。对啊。好可怕，我觉得好可怕。阿基里，哎。我打完副本了，但是哦，没奖励。完成。等一下哦。快点。有了，耶、yeah, ！感谢。干什么 ？Look out！ 对啊，他们说鸡蛋过敏比较惨。哎、欸，我觉得鸡蛋过敏真的是一件很痛苦的事情。不能吃玉子烧怎么能活、啊、不行，如果这世界上我都吃不到鸡蛋料理的话，我真的没有办法接受，我会哭爆。我冰箱里面如果没有鸡蛋的话，我就觉得我的冰箱是空的。我跟你说还有一种的我觉得会很难过，就是不能吃牛奶跟起司的。嗯，哦，乳制品过敏，乳糖不耐的、欸、对，我有耶、欸、但我可以吃乳制品耶、欸、没有，就是不能，就是我的是说、啊、就你的可能算没有到很严重，就是严重到就是你吃会爆炸那种。对啊，哎、欸，我爸就是我爸有那个啊，乳糖不耐症，他就说他以前就帮我们洗奶瓶，就是洗完之后他都会去拉肚子。太严重了，太严重了，我不知道他到底是心理作用太严重还是。洗奶瓶太严重了吧？我就觉得好痒哦、喔，奇怪、欸。虽然我觉得它有点胡乱的成分在，可是我又听了好像有点。不是，还是其实你爸在洗你们奶瓶的时候，边洗然后边用手去舔。哦，又不是音乐，音乐才会这样吧？我爸是他这样讲，我就觉得很好笑。因为我爸很多时候都很认真的在冷笑，我也是，我真是有点分不太出来。到底是不是真的？对啊，超好笑。你爸用的那个液体是水，没错吧？哈，是水啊，是水。他确定舔的是脏水吧？我觉得真好笑。我觉得太好笑了，真的有点腐烂的味道，我觉得很白痴。我爸都干一些很智障的事情，他小时候会跟我们讲鬼故事，你们想要听那个鬼故事吗？来来来来来来，好，就是他小时候就会说，啊，我跟你们讲鬼故事哦，那这鬼故事就是从前啊，从前有一只鬼，
没有了，故事结束了。烦的话你爸爸干你爸是不是哈记啊？故事是可以有加强版。你爸是不是哈记？没有。然后比如说我们就会很就会说啊，可是这个鬼故事都不恐怖啊。然后他就说好，那我再重新讲一个。从前有一只很可怕的鬼。结束了，这故事可以无限的一直加哦，你想要什么就给你什么，你想要什么元素就加什么元素进去，对，你想什么元素就加你什么元素，超白痴，所以他很认真的把这个故事讲完，一脸认真讲干话吗？对呀，我真是觉得，哇，哎，这蛮厉害的，很厉害，我小时候都在听一些烂故事，真是。你爸为什么没有做实况组？我爸就会，他上课的时候，然后就叫他小朋友，他教电脑啊，然后他教国小，然后他就会那个什么上课前，然后就开我的频道，就说，哎、欸，那个大家要先订阅这个、啊，订阅我们那个会加五分学习成绩哦。哇，哎、欸，对，哇，对，不会，哎，加五分超多耶，而且是总成绩耶，就白痴啊。欸、这很恐怖耶、欸、我之前有一次就是那个时候他们还没退休的时候，然后回去学校找他，然后他那时候代班、嗯、我一进去他说啊，这就是那你们之前看的影片那个小雨姐姐啊，我说没有不是我直接跑走了、欸、那我好奇问一下，现在这小雨频道里面啊，有谁是因为他爸订阅的？哎、欸、对，我也很好奇、欸欸、之前真的会有耶、欸、之前就会说哎、欸，我是那个陈老师的学生然后什么我说不要告诉我，不想知道还有没有？现在还有没有？我不想知道，不要告诉我。哇，这爸爸很会利用他身边有的资源吧？哎，很恐怖哎、欸！好爸爸，你要谢谢你爸哎、欸，因为有情成长起来、欸、很可怕哎、欸，我都不敢回学校了。你有趣，很好笑。我爸都干一些白痴的事情。哎呦，杰克约特，哒哒哒哒，哒哒哒哒，你完蛋，他不行，他不行，你看你的聊天室现在有讲什么啊？来拉一个话题啊，好嗨啊，嗯，繁星今天很呛哦，没有了。哎呦你很呛哦、喔、哎呦谁说的，来跟我说啊、喔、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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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好有，不要把全部念出来。你知道我们猜是猜字是不是？请问你的 CPU 现在跑到100%了是不是，杰克？我是现在是焦躁程度是到100%了。焦躁程度，哎呀，天哪！完了，我听到有人说笑死了，他的口头禅又出来了。啊！笑死！笑死！他是怕爆吧？怕爆！啊！笑死！应该有是杰瑞吧？笑死是杰瑞，然后还有以前的我啊！现在我变哭瓦了。哭瓦是很好用啊！哭瓦超好用哎、欸！哭瓦真的很好用。以前的我是不会哭的。我好像以前不会哭啊、哦！写考，哇，你怎么不会哭、哦？可是我还真的很久没有，就是真的流泪过哎，很久。那你看鬼灭有哭吗？没有啊，哈，鬼灭我老是、啊、我觉得鬼灭其实可以哭哎、啊，不是，应该是说，因为我都被剧透光了。哈啊！你怎么被剧透了、啊？不是啊，我就莫名其妙那个什么动画看完，然后那个时候就是巴哈不是动画看完之后，就是他会最后跑出说哦有要做电影版哦。我跟你讲，那一集出来之后啊，我的脸书上面全部都是爆雷，我快疯了，哭啊！哦，对，所以我大概都已经知道后续发展是怎样，所以我真的这次去电影院看，就只是为了看他哦是怎么样哦，动作加分，对，我主要是看他的经费跟特效，还有那个就是音效这样。
对啊，哇，欸，可是其实，啊，可是其实认真说，如果就算我没有被剧透，我其实也不会哭欸。他哭点我也哭没有到那个哭点，那个点我觉得还好欸，就是他太多出戏的地方了。就是有一些你会觉得很想吐槽，很想笑这样子，然后就会忽略到那个哭点哦。哦，可是我看完之后，哦，我真的觉得，哦，我大概知道为什么那只猪那么多人喜欢了。他在电影版那个真的描绘的很好笑。嗯，因为我看画面也算多，对吧？我喜欢他那个台语配音，我去看那个，好棒欸，我听那个台语超棒，很猛，很强欸，一口气喝成这样子，超神。钻剑还是玉髓剑会比较好啊？钻剑以落原版麦块的话是当然是玉髓比较好，但是以我们这个的话。剑没差，剑没差，剑也是玉髓比较好。会有差，所以剑还是玉髓比较好。对对对对。OK， 感谢。可能这是进入墓穴的感觉吗？对啊，啊，我怎么把自己困住了？第二个副本，慢慢改，慢慢的改。所以以后入口要改哦。对啊，对啊，以后就是两边下，哦，啊。这边我还没插火把，到时候应该会插红石火把吧。就变成是有亮光，但是又会生怪。哦，了解。然后可能放一些南瓜灯之类的。真的被剧透完之后，你在看电影就是已经知道他会发生什么事了，你就真的觉得，会很生气耶。应该里面应该没有，其实那天去看应该只有哈记不知道吧？我知道会有人死，所以我一直在想到底谁死啊？我跟你讲，说谁死。我跟你讲，我跟影月是抱持着，我知道那个人会死，我要来看他什么时候死。会影响观看的，对啊，我超级被影响 啊。就你原本可能又不像柯南说每一集固定死一个，我知道一定会有人死。对啊，哦，这个真的。柯南，哎，就听说好像，哦，不能讲，不能讲。哦，你这样子害我心好痒哦。哦天哪！讲一半 哦，还是不要讲好了。说什么而已，真的没有。对啊，像那个刚刚就有观众就要爆雷了哦，啊，真的假的？天啊！他进去是在我箱子里面拿玻璃。我最讨厌爆雷仔了哦，叫什么名字？哦天哪！我想说哈记不会烧玻璃的啊。没有，我是在想，我先借贷，然后这边到时候这个玻璃烧好了还给他。真的是哦。耶妹，耶妹，耶妹妹。欸，我之前做那个暴击系统啊，我可以研究出来了。我们麦克那个轻松生的可以弄出暴击系统哦，我称霸哦，暴击还有闪避系统，就是你会回避这样子。是不是不能撑满？我当然不可能让你撑满呐，顶多就是可能50%这样子，就很高这样子。所以暴击也是哦，只是说我还在想要怎么呈现到这游戏里面。因为应该是不会弄到那个装备的那几条上面，吃罪是不会弄的，不然这样又多一个要弄，其实蛮麻烦的。是还好，就是你装备可能要么就是全爆装，要么全速装，或者全弹装。可是我想要就是另外弄，看有什么钻金系统啦，还是什么职业系统啦。就把魔法那一块拉过来。对，其实你知道我在玩魔法金属的时候啊。我越来越久，我根本是在玩阴阳师，你知道吗？阴阳师真爆，叫真爆吗？满爆，真爆伤，满爆啊！他那个没爆伤吧？我记得那边没有，没有爆伤，没有爆伤。哎，我的可以做爆伤出来哦。哦，不错哦。哎，好像可以弄到词缀上，好像也可以哦。其实词缀要硬要也是可以啦，硬要的话，我觉得是可以。对耶。等下魔法金属作者就来说，好，你要有包上没问题，我弄给你，我弄给你。你想撑是不是？来，来多一个东西让你刷啊，还想刷一辈子吧你？
好可怕、啊！哎，现在已经觉得我刷不完了。觉得我就觉得这一次改版下去，就真的一堆东西要刷了。嗯，改版什么？改什么东西啊？他说魔法金属吧。魔法、啊、哦，是改下去的东西都要刷，慢慢刷对吧、啊？没有以前那么的容易了，真的是自虐。原本是钱就可以砸出来的东西，现在不一定砸得出来啊。对啊，也是可以啊，再砸更多、更多、更多、更多啊！哦，要很多、哦。像你们看，我们人真的都是在自虐。你看你们玩，像隐约他记，你们玩那个 POE 不是刷东西，然后刷的要死要活，可能还刷好一个，要干的要死要活。然后你看杰克，你看我们玩那什么阴阳师也是一样。然后我现在又要来魔法金属玩这干来干去的游戏啊！自虐啊！每个人都有隐藏的 M 属性啊，真的啊，我都是 M。可是我觉得那种游戏到最后都是还是有一种爽感在吧？就是啊，他会很爽，可能就是你把某个流派玩到很顶尖之后，就是会之中的过程，嗯，很爽的、啊、那个成就感，那个努力过后最后得到的那个成就感，嗯。然后我也是玩，就是有些人是玩打宝啊，像我就是玩的研究流派，研究出一个就是那种与众不同、没人想到的流派的时候就很爽。嗯，尤其是流派又很强的时候。那你之前有没有你有去写文章过吗？哎、欸，攻略文，攻略文，对对对对对，以前有写攻略文过，但是不是在 POE 哦，是在别的版是不是？写什么？对对对，我要去翻一下我写什么、嗯，我记得我有写过，但是。很久了，忘记是什么了。阿纪，哎、欸，给我拖，啊，他也要拖，他要打，你也要拖，我要去打。你要拖什么东西？他要拖，他要脱你的衣服啦，脱、哦、你的衣服啦。哦哦哦。哎、哦欸，我的装备嘞？还是我的剑你？没有、啊，他有了，有了，有了。要我看下我的衣服跑去哪了？不要，他要拖哈基的，不要拖你。对对对对。万一你断线，你断线连不回来，我就不要凑啦，鸡比较少刺啦，而是怎样啦？说今天我冲是不是来啦？不要想说你会是断啊，要不突然要还你的话也没办法还。嗯，在哪里？耶、yeah ！哎、欸，对耶，那个刚刚又讲回动画的东西。嗯啊、嗯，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常常就是在看动画的时候，就我有时候一些比较轻松的番，我或是我觉得比较不 care 的番，我就会开那个弹幕。嗯，我告诉我弹幕真的是很多那种所谓的小说原作党，然后就疯狂的在就是在干啊回原作啊之类的，我觉得就没说原作的时候这边才不是这样之类的，对对对，然后就没必要啊，何必嘞？然后他们可能太热爱这个，觉得说。嗯、我觉得都会这样、欸、就是文字当它转换成一个就是画面的时候，所有人都会觉得说 跟他想象的不一样，他就会有心情上的落差。可是我觉得就这样子直接去骂，我觉得就没有必要了，对，没必要啊，你就顶多就不要看就好了。不行啊，他就觉得大家都要去读原本的样子，啊、你们怎么可以满足于这样？不可以，就是会有这种偏激人嘛，没办法。还、啊、蛮多的耶，就常看到那个是什么小说党跟还有漫画党两个在那边吵，就一定会啊。嗯、除非是原创作品，没有可以对比的那种。嗯，而且说又不是作者来吵，那还情有可原。要不是作者，是啊，会吵的一定不是作者啊，就是跟脑粉一样啊。对啊，你怎么可以对谁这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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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我们自己都没什么想法。行，很多人喜欢代替作者回话，对呀、啊，就发现这种人真的好多哦，真的很，真的蛮差不多。哎、欸，屋顶，他一定是怎么样设计的，这一定是这样子的啦。屋顶的吗？那个，其实不是，天堂上面有一张唱片写亮的吧？我来了，你来了，我哭啊、哦！没带补习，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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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哦、我看到了，我把它换成蜘蛛眼了。嗯，它变成蜘蛛眼的形状了。蜘蛛眼是什么形状？前面一颗，然后哇，哎、欸，要比喻它，我还真的不会比喻。勾引的形状，就眼睛。
鼻猪眼哦。然后把眼睛拔出来你就知道了。哦，一个血清。哦，这个真的哦。恐怖，怕爆，怕爆，怕爆。他说：“你要知道什么形状吗？自己挖出来吧。”哦，病娇化，我的妈呀！真的哎，病病的，病病的，病病的造型。你很不知道病娇吗？这个词。知道吗？对对对，还是觉得"病病"的这个形容词，其实就只是个缩，就是缩写吧，算是，嗯，简称，不是直接说他有病哦，就有病，美其名为病娇这样子。天主跑过来了，你有我在看你干嘛？哦，我在修这边，哦，哦。Your turn, your turn, your turn. 你看那边 ，Your turn. 你看那边，那边什么？哦喽！哎，这是旗子，你快看，快！什么东西？你有没有蝙蝠球？这是旗子啊！等一下哦，看看，超多蝙蝠吊起来的，哇！旗子，哇哦！哦，全部都立着，我真的很少看到这么多只，很少看到这样啊，真的，因为都不动。在睡觉，哎，我好了。然后等我一下就冲了吗？我可以冲了吗？冲！耶！全部都收成了，结果了，收成了，结果了。那他寄还你了。安总没掉唱片，都没一个半只掉，你是一个烂蝙蝠。哇！哭了。来，那个。租借费，租借费，借费，耶，赞，哇，大工程来了！诚心推荐啊，可以去租哈记的、啊。好、哦、用，我加血量、加速度、加时间都，没有速度啊，血量、攻击跟时间，嗯，打很快，117个，我117哦，对啊，因为加攻击好像乘3吧，乘2。嗯，其实我觉得攻击还可以啊，就是速度不快的话，就真的还好。对啊，嗯，可以。而且他攻击好像，酷控有吃到吗？没感觉，没吃到，因为他是用弓箭吐人的。哦，弓箭吐人的。对啊，好像，理论上就是他就是箭矢伤害吧，并不是说近战伤害。嗯，对耶。嗯、所以他的攻击加成好像没事、啊、对呢，想到哈基上次不是玩 跟速度的酷控在玩哦，有啊、哦、你这次还要挑战吗？不是两张那个全速度的，对啊，痛死耶、欸、我觉得很好笑呢，那一直追逐战超好笑，以前都是我们六怪变成怪在六哈基，对啊，你们可以去玩。你们那边有丛林树苗吗？没有，没有。你可以传沙漠啊，传沙漠可以那个沙漠隔壁丛林树的木质很难驾驭，所以我就不想打了。丛、嗯、林隔壁，沙漠隔壁是丛林啊，我们的传送点。啊，所以要丛林树苗干嘛？有个任务。嗯，哦，你是说要一起拍照是不是？对啊。好。那个其实我上两次就想解，后来就忘记了。忙着就忘。对啊，忙着看泱泱，你是不是行？你是不是可以？啊，什么东西？你竟然还可以打到石头哇！泱泱哇，他是要拍照不对吧？拍照吧，就是拍照啊。那这里就有了，我完全不用走、欸。看泱泱，你打完了、欸。是吧？白桦木、橡木跟丛林木。耶、yeah!。啊，我等一下也来去打个副本好了，时间差不多啦。对，啦我把这边改完，就来去。等一下大家开奖就还在里面，对吧、啊？搞不好就是因为这样我就会中啊，有没有？哎呀，哎、欸，我们不是说好是那个吗？哎、欸，可是我们喊号码啊，没有人到，我们就要、哦、喊3次就没了、哦。好像也，解掉任务了，好紧，是走过去拍张照没了，你就直接回家。对啊。所以蜂窝跟蜂箱
有差吗？好像没差。一个是手工做出来，一个是天然的。做出来的一个是天然的，都可以用，都可以用，都可以用啊。功能没差、啊，没差、啊，没差。哟，开始感受到延迟喽。嗯，东西都捡起来啊、哦！东西都捡起来啊、哦！挖东西吗？什么？没有啊，没有、啊。我是在地狱一直往前挖、啊。我刚刚就跟达克尼斯一样，打不到只墨鱼。哈哈哈！哎呦，密斯，哎呦，阴天哦！那假如说。这边蜂窝比较少，然后蜜蜂给它繁殖太多，嗯，会怎么样？它会在那边一直飞飞飞到会一个蜂窝，一个蜂窝不是塞三只吗？嗯、塞三只，就看它一直没有家可以归，因为看到小有 很可怜。可是通常他们会轮流，所以对哈哦，今天我他们进去的时间不会同时啊，除了晚上，没错，晚上会有一个人流浪的，就是除了晚上，所以才会守夜的，守夜的，所以那天才会说养在中介或地狱啊，他们就进出超级快的。哦、啊，但是没有在那边，在家里还比较好。哦，嗯，我也来打 my turn 了吗？哎、欸，看他去打副本哦。今天要打副本哦。趁他基不在，我们赶快爆发。负三，哎呦！那边往铁这边哪边飞？好吧，这里左边。好，所以现在副本里是哈基喽。我还没进去。按摩，我到了，不好找。救你！救你！害我死掉！就是你，嗯，小脑鬼就一击把我咬死，气死！哈，好多死的，家里没大人啊，一直乱打。有人想踢踢你哦。嗯。哎呀，好多好多小猪的。好，实在看这样子，作死！这次用什么了？哇，你好强哦！你打怪可以砍到木头哎、欸！你是左键压住是不是？砍到吧，我怕打到你们，我就拿斧头。不是，因为斧头不可能一下就把那木头劈死啊，除非效率够高啦。效率95哎、欸。哦，而且你是拿铁斧哎、欸。那个啦，完了，我会死掉。你要不要回去？你要不要先回去？你要不要先回去？我遇到杂瓦路斗了，哇！我死掉了，那就帮我默哀吧。哀。他下面来打你，他下面来，他要看我。没有，我是怕小智的。Okay. 小智六分钟内跟着我，等一下，小智都跟着我。好可怕，好可怕，好可怕。六分钟，血量64倍。哦。64分钟，这是两张。有绿绿的。血量的吗？血量16乘以4。好，七块买去吧。Go。哇，有点多。你会死哦。没关系，没关系。哦。你要死，赶快 TP 哈技哦。那反正也才一颗蛋啊。这样讲好赚哦。帮你耗多一点血。不是啦，小只总在打我啦。没有，我这边好像我也这边也4-5只，差不多一堆耶，越来越多，我这边哇，有够硬的啦！后悔了，后悔了，烂的啦，后悔喽，打不完的，烂了。你要帮你改力量吗？好，改个力量好了。好。后悔了，后悔了，后悔了。你要有回血效果还是全力量？你要回血效果吗？还是力量二？力量二好了。好。欸，那等一下我也想要力量二、欸。感觉我打得快一点，血量。好了。打死一只了，打死一只了。好了，好了，好了。我要你先 TP 哈基回血，你先回去 TP。
大家都要去看戏。现在里面 TP 看戏啊，他里面刺猬了。哇，上面是什么了？两只，两只，两只，两只。赶紧过去吗？嗯，先哭工先解决就比较好。那个，怎么越来越多只啊？好，三只，三只。哭工打完其实就是 OK 了啦。对啊，哭工打完就慢慢，可是他六分钟哎，他是六分钟。两个人打好像有点勉强。哦，所以现在是里面是谁跟谁在打？只有我哈基。没有，他们在打那个啦。哦，你们打另一个是不是？干嘛？要啦，精怪 TP 我们哦。对，我们可能需要一点协助。因为我被断线斩了。哦。哎、欸，死了死了。20好 TP 哈基 ，TP 哈基 ，TP 哈基，快跑快跑快跑！好可怕、啊，真是害怕极了。真的，当时真的是打不打真的啊？哎、欸，我没有吸到钻石的，你有吗？有56个。来，来分还要分杰克呢？啊，对，还有杰克哦。来还你，虽然杰克断线了。对啦，我都没输出啦，我烂了。直接有属于多。他刚刚说对啦，你拉三个，你拉三个，对啦，他说对啦。你钻石都给我，你钻石都给我，用拉的就好。丢了。我怎么就50个？我以为还更多。运气，运气。来，感谢。杰克，我放在你楼上的箱子哦。好，没问题。哎、欸，我怎么又有64个？等一下。还是我们都有捡到一部分。我原本就有吗？不然你这样，你18个先给我。嗯，等一下呀。对对，下面好精彩。感觉你可以。嗯，跳砍你。跳砍，跳砍，跳砍。可是有那个扩散本，比较一次可以打一堆啊。Jump 是啦。Jump 可是我觉得跳砍比较快，比较好。因为跳砍的伤害差很多。是差多少？因为很少，只认识你很少那个会递减啊。嗯。哦，会啊。对啊。会。所以有时候很少会觉得很。旁边打的比较不痛。旁边的会比较。哦，我原本没有哦，也、欸、不止，我刚刚有一组又多一些。已经蛮那么多。嗯。被你赚到了，杰克。我两个打，来来这里，来来回回，有了，快了，快了。你来杰克，哇，你把 boss 先打死了，差不多。哇，你看，哇，你很赚，哇，哇，几颗？那就超少，两。我听到还在嘟，哎，两组有22个，哇，很，哇，打好久，我也要打好久，六分钟里面而已啊。我要打而已啦，可以啦。可是我消耗了2个甜菜汤了。哦，那也还好、啊。买回我觉得甜菜汤又没有很值钱，很赚。我来了。哦，光碟都放好好的了耶。哦，台改费用不用啊？为什么要？从六分钟就是有，4分钟可能就已经极限。等下就这边在看戏。力量2有差很多，对吧、啊？好多。对，现在是力量2吗？嗯，对。好，你要吼？我要啊，我要。看这个好了，死怎么了？怎么了？跳砍1100是认真？认真啊！哇哦！你上次不是有1102还是多少吗？上次有1000破千啊？有啊，有啊。好。上次好像有奥川有敲车还是什么的，对啊，就是你跟杰克两个合体啊，我要试试看这个，哎、欸，好猛啊，哎、欸，你试了什么？你试了什么？就240秒，然后其他都没动，嗯，没有问题的啦。哇，我现在变成连线鱼死、欸，你直接连进都进不来，直接爆炸。那个中奖要跟我讲一下。不会啊，中奖了你就不留标啦，我剩半滴血，留到下次。留标了，我剩半滴血，好可怕、喔！你没死就不错了。你要提上来呀、啊，补血补血。坏坏哦，五波比，你刚打我，空手打你都157，我才。哇，你好坏哦！你讲，你再摸我一下。哇，一拳超人哦，59，拳超人。刚怎么有100多？你跳了吗？
跳砍，一五七，跳砍有啊，痛痛，跳空手，哇哦，哦，光光空手猫，你看他往死里打，哎，五十五，可是我手他会讲啊。为什么、啊？因为靠近他吗？在附近会讲，范围内。哦，伤害是六。啊！我的钻石，这这十五，好扯哦。耶、yeah. 欸！多少？那有时候讲一七，正确的有。哎、欸，其实怪物数值都没动过，时间压缩其实蛮好赚的、欸，是吧、啊？嗯，好，就是你多出来的时间换成钻石啊，对啊，超好赚。好了，我不动了，等一下要断线，哭啊！缺两颗，下次再挖。我预你时间。蹦，反正我的刀呢？好吃，可口。起量啊，很可口。啊，起量，可口。谁还没打？起量，都打过了。我后来才发现有一个叫可口凉面的东西是桃园才有哎、欸，没有哦，真的假的？你有听过吗？可口凉面没有没有，假的哇！我以前超爱吃可口凉面，就是大家都一致认为说那个可口凉面真的是美食，早餐一定要来吃个可口凉面、嗯。我后来想说最近想吃个凉面，一查原来可口凉面是桃园的，算几乎算是名产的哦。有哎，他有写桃园名产，没有听过。我们这个可口鱼丸哦，不是大家都知道的这东西哦，真的不是他很坏，我看到新闻他写说什么桃园人说这是唯一能够称作为桃园名产的东西，有没有这么过分啊？唯一吗？唯一也太夸张了吧？没有其他的吗？没有其他的吗？怪怪的，有了，同有大溪豆干呐、啊，一个豆干还不错啊，哦，三个，在我们家隔壁。啊、嗯，他说有福利社就会卖了，真的假的？真的福利社就会卖了，桃园的都有卖。我想，我以为真的是都是很普遍的食物，你知道吗？那结果不是，就吃过哎、欸，这真的很棒。我也没吃过，我就吃过大溪豆干。大溪豆干，嗯，欸、他说分两种，一种会把可口凉面的汤喝完的，跟不喝完的。哎、欸，我会喝凉面的汤哎、欸啊，我会喝哎、欸。啊喝酱汁哎、欸，对啊，好喝哎、欸啊，喝酱汁，你说是一定要喝完的啊？啊，凉面酱汁还不错喝哎、欸，对啊，不会很咸吗？不会啊，为什么？好妙哦！哎，我看到有人跳出来说，你是不要小看我忠贞米干哦，他有说米干哎、欸，他没有说米干呢、啊。欸、我好想去吃看忠贞米干，听说很好吃。我觉得米干很好吃哎、欸，米干就是我搬来桃园之后就发现这个食物很棒。嗯、米干就是一个长得有点像板条，可是吃起来不像板条的一种米类做的食物。米干哦，对啊，米干，我尝一下，很好吃哎、欸，看起来算生米的那一种吗？啊，是生米那种吗？就它是米做的啊，嗯、它的那个，找找看看，搞不好吃过米干，对，那个干？哎、欸，它还有桃园，还有一个米干节，一种面类，米干节还变节日走这么强？对啊，可是已经过去了九月多的时候。哦，那真的是，对、啊，感觉看起来不错吃啊。对耶，好像板条哦。对啊，超想板条的。很看起来像，可是吃起来口感不太一样。哦，我看到香菜的，哦，芹菜，哦，别，反应也太大了吧！直接排斥，生理排斥，生理上的排斥，生理上的排斥。哦，心理影响生理了。萤火会烧到蜜蜂哦，会，你要把它用那个地板盖起来，它会自己进去泡啊，也不要有水，因为它也会泡到水，也会死。嗯，它就笨，它就是笨，它就笨，不是智障，智障太难听了，笨。不然你要断网哦！对，太，你要体谅一下他的，你可以知道为什么说他的 AI 就是对，好笨哦，好笨，就没办法。你好，没事，你我看到而已，我想上来捡，不是我砍到趁他们烧上来捡光碟，但是怎么回头就看到了你？果然有石头地方就有你，对，石头地方就有杰克，可是我没捡到。你这么艰难的情况了，你还是看到石头一定要去捡吗？对啊，这是生理反应，生理反应。天哪！
你几两几亿吗？哎、欸，完了，这样哎，完了，哎，完了一颗，完了一颗，直接换一颗，哇！被一群蚊子围个空没有死，结果为了捡石头捡完，人为财死、欸。灯，对哦，之后应该把那个惩罚自动化。自动化就是弄那个缴费机，死亡缴费机。哦，死掉的时候你要去缴费，不然你会缓速啊，什么那个虚弱啦、啊哦，还是费用会加多啊？哦、好像不错哦。好啊，那死掉就要去缴费，赶快去缴费。告诉你，死亡时间到了。行了，到了，开奖开奖，这好像有点丑，算了，轻松彩号码，噔噔，十五五十五二五九，开繁星吗？繁星，来吧，繁星，哇，你们拿走三十颗吧，啊，就是今天的门票耶耶。Yeah. Yeah.耶！又是没抽中的一群啊！在家了，不要蛋呢啊！怎么了？谁在上面？他们都在上面啊！我们都在上面。我怎么传的都不在上面？每个都这么回家方向。哎哎，这个鸡还在哦！孩子在啊！孩子都在啊！这我的小宠物哎。嗯，我先改成回血哈，我在烽火台旁边放个箱子，里面有铁锭。哎呀，在结束之前我看到一个，可以随时改。吃玉米浓汤加白饭。哎、欸，玉米浓汤泡饭吗？泡饭吧，泡超好吃哎、欸。泡饭还泡饭、啊。他们说桃园人会吃玉米浓，喝玉米浓汤加白饭啊？没有桃园所有，但是的确我高中有卖玉米浓汤饭。哇，好棒哦！这一个 set 哦。哇。那一碗满满都是碳水化合物、欸，哎，很棒哎、欸，浓汤一碗就都是淀粉了，哇，吃起来好快乐哦，我的天哪，换讲法，突然就觉得不一样了。哎、欸，可是对于如果是学生时期那种就是很常运动的，就是人的话，很 很棒啊，嗯，对，超级热量炸弹，不要吃热量炸弹啊，不要买玉米浓汤这样子。好啦，今天要下课啦，下课，下课，郭大山。耶、yeah, ，下课了！啊！谁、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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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把天花板打爆了！谁？哦，公公，自己修，公自己修，公公，公公，你把屋顶打爆了，公公！真的耶！啊，是啦，修一下而已。太狠了，要下班。啊，绳子嘞？哎，我看到有一些掉在上面。不在我这，上面还有一个地毯。上面有地毯，我知道上面有地毯，但是烟那个嘞绳子不见了。我没有吸啊，我没吸到，我这边没吸到，没吸到。我你去哪？空友你去哪？空友你去哪？我飞不起来，就等一下。你在干嘛？你在干嘛？我要掉到屋顶上了。这一条吗？可是哎呦，空友，我去拿线啊！我要直接这样。那多一条、啊，直接叠。那条本来就有哎、欸。不是啊，这边还有一条啊。啊，这里多一条。不会是团长刚放错了吧？啊，我放错了。这里有一条。白痴，我放错了。啊，再上去。哦哟，还敢按 F 5啊？会飞的熊猫。哎呦，飞不起来。好了，没事，没事，没事。好，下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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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哦，等等，是要飞在上面那边是？哦。对啊。好啦，今晚轻松生存又中乐透啦！感谢今晚哎、欸，然后我那天不是哪天啊，昨天有去看那个阿靖台啊，那个观众就教我说要这样放比较好，就是我不是中间有挡这个吗？虽然效率会差了一点，但是就是会让他们至少有时间，就是他们就是恐慌嘛，恐慌会来不及聊天。所以至少这样子让他们有时间聊天一下，然后遇到之后在那个恐慌到处跑，就会有铁巨人生下来，所以你们可以中间挡个方块挡住。
那就这样子，好啦，感谢各位。我等一下会画图啦，不然就是又私下画图啦。对啊，因为带来的图几乎都大同小异，所以想说就这样子了。那今晚就到这边，而且哦，我下午两点睡，睡到六点半，还差点爬不起来。那对啊，就是这样子，构造是这样子，那就开始都是正常运行嘛，那也没有坏掉。好啦，那就这样啦，感谢各位今晚收看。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帮我点个喜欢；想继续看其他系列，帮我点个订阅。我是繁星，我们下次见啦，拜拜。不对，没有效率了，很棒。对，看到截图了，拜拜。作息没办法调整好啦，没有救了啦。关台。